是吗？嗯，找下单吗？学什么技能，大黄？Q 一啊？是战士吗？战士啊。但是学 Q 吧，走下单。好吧，那我去下路啊。啊，旋风斩。这个第三个技能是，他技能切换的吗？蓝回的好慢啊！你们不要过来啊！你们不要过来，不要过来我的路啊！我看到人了，还在补刀，我操！哇，跟我一样的英雄。哎，游戏卡了。我天，把技能没中，空技能。我一个包一个刀都补不到啊！啊，他过来了。先补刀吧，先补刀吧，先升级。他单挑还打不过我的，二级了，二级了。一技能是什么？找死。杀了个人，手杀手杀，1400了，先回个城吧，买着把这波兵补了之后回城，三级了，回城，1500块可以买个这个装备。这个有点贵，买不起。好了，走了，再去这个下路。哪凑了那么多低级卡？什么？那我怎么没有低级卡？都是贵的。我都是买一买就1000块啊。然后选一张卡片啊，都是1000块，都是1000块，好吧？不是神之浩劫，这像神之浩劫吗？你看这画质呢，看这技能，看这画质跟这技能，还神之浩劫？神之浩劫是横版，不是那种平面的，虚幻四隐形的，一刀劈你吗？啊，没劈到。跟我硬刚是吧？来，妈的，跟我硬刚，找死！一刀剁死你，做到了，没蓝了，我没蓝了，没蓝了，太快死了，搞定升级，四级了，我去刷个野，去刷个野，刷个野怪，这个好像能调地人，我操，我马上大招了。这个好像能调第一人称啊，可以调第一人称。这个小龙还没出啊，抓其他野怪去，去帮你们gank一下天天妹的包皮，来帮你gank，来来来，拦住拦住，那个是大龙，解除解除解除，不是你这几级技啊干掉大龙，你这你不行啊包皮啊，你这反应有点慢啊，帮你过来帮你gank，你妈你一点反应力都没有啊，没蓝了，没蓝回城吧，我有2000块钱了，去回城买装备了。这个还不行，这个需要3格卡子，攒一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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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好了，你先把初级的补满呗，我只有3格装备蓝啊，你可以把它拉下来的，你不知道吗？是吗？装上去的，你可以拉下来，只要换上。啊，这个E技能是被动技能吗？这个E技能，被动技能。
这边有一个人在刷野，一好像是加无敌吧，是那种盖伦那个加速盾那个效果。钱不够啊，要多搞点钱啊！把找死，死！大招什么呢？大招什么？大招怎么用啊？大黄，你学了吗？学了。试一下呗。按不动，按 R 没反应。貌似是复活的吧？原地复活吗？原地复活啊！你怎么拆家了？我上高地了，我快上高地了。包皮你不行啊，包皮啊！我三杀了，杀三个了都。是吗？对啊，你自己看人头。我杀两个人了。我也三杀了。我也不弱啊。拿起把他拉出来打，拉出来干你。哦、有兵他会跑吗？有兵，我去杀人去。对面就过来干嘛？抢人头啊！哎呀，过来抢人头嘛！我上路推干净了。我攻击力还不够高啊！我很肉啊！妈的，我打不过他，他好肉，他扎的全是肉，他好像是。加第二个属性，第二个是加肉。我加第一个属性攻击，我加的攻击都是。第一个对，第一个攻击，第二个肉，第三个 AP。然后在这个买卡片。对，要卡片。我加的点数只是基础属性，卡片才是主要的那种装备的效果。我要多买点肉装，多买点肉装才行。那你加第二个吗？我这个英雄还是肉起来比较屌，不肉的话垃圾，不肉很垃圾。要不你死一下，看一下大招有没有发挥作用？应该是复活的，是吗？我猜是复活，要不单挑个大招？打了个蓝 buff， 哦，有蓝 buff 好爽。蓝 buff 是真爽，七折。我看这大招，他的英雄都在中间啊，都在中间啊，或者不干。你的大招有目标才能放，你的大招。我减速一下，放大放大，想跑搞死搞定，放不了大，放不了大，有人才能挂上是吧？大招放不出来啊！哎，你给友军试一下。我要死了，我要死了，我要死了，我要死了。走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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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杀人死了，杀人死了，先回家。差点挂皮啊，差点挂皮。对，打人机啊，人机怎么了？看不起人机啊？这个卡片装不了了吗？只能装三个卡片啊。你把上面的拿下来，然后才能装下去。那不就算三件装备吗？对啊，只能三件啊。那不就行了吗？然后还主要是那个骑士属性点，卡片是只能妈的，我装备好垃圾。属性点可以无限。我是死后复活，死后复活然后开大招，那我就可以直接硬刚了，可以这个越塔杀他们了，我可以越波塔，我三杀零死。可以越塔杀他们，等会。我的妈！我一刀下去，我好痛啊！
这边四个人，这边四个人杀了啊，把四个人全杀了。一回四，哇，这个有点肉。打这个射手吧，这个射手死得快点。死啊，双杀。灵魂复活，哇，如来神掌，我操，这大招死后之后从天而降，如来神掌，哦，原来是这样子，牛逼，这大招屌，大宝剑，六杀了，七杀，先回去买下装备，把塔拆一拆，塔拆一拆，塔都不拆了吗？如来神掌还是屌啊！拆一个塔400多块钱，回城。无敌啊，七杀，7-0-2啊，7-0-2，这个把这个取消，哎，这个牛逼。我蓝有点少，蓝只有300。包皮杀几个人啊？天天妹子杀几个人啊？啊！还是我这英雄牛逼啊！但是我这英雄杀六个，我这英雄大招3分钟一次，装备很牛逼。赢了，直接赢了！我操，无敌！我觉得我这英雄都无敌了。